好可怕哦！底盘很低耶，你要小心我的车。你骑到就看不到那个前面的人在干嘛。哎，有车哎。Without 他要去哪里？假的，不要再买一台了。哎，他飞太远了吧？狗狗。I'll be dead. I'll be Jenny. 他老爸也是。可一次可以先用一点，然后等一下要吃在第二碗，这样子才不会那么太烫，好不好？你不要地瓜，地瓜很好吃哎。会太满。对，会太满哦，小心。地瓜。真的很丰盛哎，你看，这个早餐超丰盛的。了不起的。对啊。下去了。
要臭豆腐，现在是的，臭豆腐就三加一，我本来用脚架，然后风太大。那个东西你敢用脚架？因为我老婆在睡觉啊，没有人帮我拍啊。好吧。他说可以开到比较阴凉的地方。真的、还这么满的还不够冰。